来，大家看看我身后的这个金殿，猜测我现在是在哪儿？没错，兄弟们，我现在是在武当山。大家都知道武当山是道教的圣地，不过大家可能都不知道，武当山是在明朝永乐时期，在朱棣的这个大规模的修建下，才有了我们今天的这个规模。那当年朱棣在这个武当重修的时候呢，在全国征用了30多万军民，历时12年之久，才在这个崇山峻岭里面修建了9座宫殿、8个道观、6座庵堂，还有72个岩庙、39座桥、12个亭子，各种建筑400多处，2万多间，一共是延绵了140多里。所以呢，武当山也是全世界规模最大的宗教建筑群。而武当山这个最有标志性的建筑，就是我身后的这个金顶了，大家看一下。这个金顶，全高是5.54米，宽有5.8米，深有4.2米，重80多吨。为了修好这个武当山的这个道观，朱棣前后发了60多道上谕，在武当山大兴土木。所以呢，正好当时朱棣也是在北方修建紫禁城，这才有了所谓的北修故宫，南修武当的说法。那朱棣为什么要花这么大的精力去修武当山呢？这太冷了，已经结冰了。我们到山下去说。说真的，今天来这个武当山真的是来渡劫了，因为前2天还是穿那个半截袖，但是到了湖北之后，突然就开始下雨，然后上了山之后就开始下雪了。大家看，啊，现在山那头什么都看不见，可是这个树上已经全都结冰了。兄弟们，我们终于下来了，现在是在这个武当山山脚下的这个叫琼台。我们接着刚才那个话题啊，就是为什么朱棣要在武当山大兴土木呢？其实这里面呢有3个原因。第一个是要打造君权神授，给自己这个篡位去证明，来这个重塑民间的信仰。第二个呢，他是想要借助这个道教的影响来巩固明王朝当时的这个统治。那还有一个呢，就是他要控制这个四方的流民啊。我们都知道明朝始终都有这个流民的问题。那咱们先说第一个啊，因为咱们都知道，自古以来打着这个君权神授旗号的来招揽人心的皇帝特别多，但是在这个事件上，朱棣肯定比其他的皇帝玩的都更高级。为什么呢？我们都知道，这个朱棣他的这个皇位呢是非法手段得来的，他是把自己的这个侄子给篡了。那么等到朱棣登基之后呢，为了给自己披上这个合法的外衣，所以南修武当也就被提上日程了。那我们想，朱棣他为什么要修这个武当山呢？其实就是因为我们想，武当山他供奉的是这个真武大帝，他是道教神仙体系里面北方的最高神。那朱棣他自己曾经就是作为燕王镇守北方。那么据传说啊，真武大帝原本是靖乐国的太子，他呢生下来的时候就这个非常不一般，所以成人之后呢就想要斩妖除魔，不想继承王位。后来经过紫衣仙人的指点，在武当山修炼成神了。那真武大帝在汉朝以后地位就不断的上升，等到了明代，在民间就已经有了非常广泛的一个信仰的基础，而且传说朱元璋在军事上曾经也得到过这个真武大帝的这个相助，像《太祖本纪》里面就有过相关的一个记载。当然这个真假我们不知道，但可以证明的是，在明朝对于真武大帝的这个信仰是非常崇高的。那么民间就有着真武神永乐像的传说。朱棣他为了宣扬自己是这个真武神的化身，那你想在那样的一个封建年代，对于想要巩固统治的这个目的来说，效果也是非常好的。那么除了这个呢，我们再说第2条，就是他要借助道教的影响去巩固统治。我们想朱元璋他曾经是佛家弟子，可是为什么明朝这么崇尚道教？很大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们想佛教它本身是外来的这个宗教，它是打西边来的嘛。那么道教就不一样了，它是中国的本土宗教，所以它在中国本地的这个信仰的这个基础肯定是要比佛教要多的，这个信众非常多。那道教信仰的内容呢，它的层次很多，也很复杂。但是就是因为它复杂，它就可以适应社会各个阶层的需求。你想，从老百姓的这个驱鬼祈福，到皇帝的这个修仙啊、炼丹、长生，都有道教的身影。那道教的各种民间的方术也都和道教的信仰可以融为一体。那么道教也有着非常复杂的神仙体系，每一个神仙都有自己的这个职责，各行各业都有自己的这个祖师爷。那么这种世俗化还有这个市井化的神仙体系，就让道教也有了非常广的这个群众的基础。那我们再说南修武当的事儿，它从这个国家层面里面遵从道教，它还可以笼络成千上万的这个各个阶级的老百姓，然后借助这些道教弟子的身份，在全国这些这个地方的组织来实现对这个国家的统治。那我们说最后一点啊，这个控制这个四方流民，避免地方叛乱。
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其实就是南修武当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作用。大家想，武当山这个位置，它在湖北省这个西北部，它属于长江中下游平原向这个山地高原过渡的一个过程，而且还属于大巴山系，周围被秦岭、伏牛山各个山给包围，所以这里面落脚的流民还有这个贼寇聚集的非常非常多。大家想，这个在明代之前，元末的这个大量的天灾人祸，那么多老百姓失去土地之后，可能到处去流窜。那么在大自然里面讨生活的过程里面，在武当山周围就聚集了非常非常多的流民。那你想，这帮人一旦乱起来了，肯定是非常糟糕的。所以大修武当山又可以把这帮人给聚集起来。那么武当山修完了之后呢，又留下了很多的军队在这里去驻守，也负责去修缮这个宫殿。大家可以看一下身后，这都是可以说是明代的建筑了。那么到了明代的正德年间，这些军队对于镇压当地的叛乱也都发挥了非常重要的作用。那么明朝呢，不仅在武当山有这个驻扎的军队，而且它还有很高的这个行政的这个建制，对于武当山的日常的事务进行着特殊的处理，相当于是明朝的一个小特区。而且武当山它所在的位置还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军事要冲。它位于这个丹江和汉口的交汇处，也就是今天的这个丹江口水库。从这里向东可以进入到天下粮仓，也就是江南。那么往上游呢，可以到西北、西南，也可以进入到关中，还有这个四川盆地。所以在这里驻军，它的意义肯定是非常重大的。那么今天我们在武当山的这个行程也就结束了。虽然今天下着雨，然后山上非常冷，都结冰了，还路都非常滑，但是还是非常值得的。因为今天是3月3，是真武大帝的诞辰，来之前我都不知道，所以今天在武当山上搞了非常隆重的法会。那么也可以来这里感受非常浓厚的道家文化。那么我之所以来武当山呢，是因为有一个契机，在下个月，也就是5月2号，会在武当山有一个叫武漫武当的活动。那么到时候呢，会有汉服秀，还有 cosplay， 以及这个武术的表演。那么大家可以来这里去感受武当山的这个道教的文化。那么我们今天的行程就到这结束了。接下来我会找更多好玩有趣的地方给大家去看一看。那么再见。